叫小泽做东京铁塔，直树拇指想出绝技。杜汶泽寻日3月24号同成班 AB 女优一齐喺尖沙咀度上演呢个现场版《痴女列车》啊！成班 AB 女优围住阿泽，系咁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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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抄啊抄啊！哎呀，唔识讲啊，睇片啦！有啦，多谢晒你哋。咁啊，不如你讲啊。有嘅，见到佢哋嘅衫咯。快啲啊！系咪啊？有一种好似见到旧朋友嘅感觉啊！多谢晒，多谢晒，多谢晒。自豪啊！得唔得？得啦，得啦，得。阿泽俾42L空压，又俾直树拇指狂抄，实爽到爆啦！不过阿泽就话屎关做效啊！你第一次就觉得很好奇、很兴奋，对吧？可是从第二次开始呢，已经成为习惯。第三天呢，已经是你的工作了。我拍了几部电影之后呢，患上了一个非常严重的病，叫人体恐惧症。在街上面看到女生穿衣服，会觉得很性感，可是不穿衣服会觉得很恐怖。切，讲呢啲，阿田睇完条片之后冇扭你耳仔咩？因为斋藤英的老师啊，他的手艺很好嘛，你听说过没有？你有听说过？可是你没试过。当然啦。屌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秘密，这我老婆都很开心，她觉得我这个年纪哈，学到这个手艺呢，就非常的替我安慰。嗯，那这是你从影以来最喜欢的电影吗？成绩很难说，过程是肯定的。